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了哈。般若波罗蜜多心经，关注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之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第2遍，关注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，受想行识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明亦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灰清，灵宝其如灵山地，点发印证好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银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发老母垂意现，收元显化在浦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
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福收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秦岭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刺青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尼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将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经，弥勒下世不灰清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点发印证宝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袍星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雾极毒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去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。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邪人福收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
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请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亲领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。肃清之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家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复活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莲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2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回向文，弟子近世姓倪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王正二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佛丁茂前贤，回向于洪丁茂前贤，恳叩请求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洪丁茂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愿洪丁茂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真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在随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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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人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还感谢美纯讲师跟我们开
感谢领任，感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副领任晚安，很优秀，姜老师晚安，感恩感恩，感恩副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姜老师晚安哦，前贤们晚安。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感恩。